在您进入本教程之前，建议您先观看 Final Cut 视频教程。点击菜单帮助视频教程。在使用 Final Cut Pro 进行节目创作之前，您需要评估您的电脑硬件和软件，因为新版本对电脑的 CPU、显卡和内存要求都很高。同时，字幕在新版本里面被作为效果来处理，字幕动辄数百行，就更加依赖于电脑的高配置。我们建议苹果电脑的硬件和软件配置如下：如果您的电脑达不到以上要求，您仍然可以创作节目，但可能需要耗费更多的时间来显示素材和字幕，而且每一个操作可能导致更长时间的等待。Final Cut Pro 10的首拍唱词的流程和之前的 Final Cut Pro 7有比较大的区别。Final Cut 字幕软件使用 XML 文件和 Final Cut Pro 10协同工作。您在 Final Cut Pro 10里面对 Title 字幕进行的位置、颜色、效果等属性的修改，在导入导出 XML 文件的过程中将会全部丢失。所以我们必须提前在 Motion 里面更改好所有的属性，然后保存为一个 Title 模板，才能保证字体属性的完整。首先，在 Final Cut 里面选择模板，然后鼠标右键点击 Basic Title， 点击 Open the Copy in Motion。在 Motion 里，您可以非常细致的修改字体的属性，比如修改字体的大小，更改字体的位置。您可以通过 Inspect 面板进行详尽的字体属性的设定。您还可以在 Library 里面选择各种各样的效果，直到制作出非常绚丽的字幕效果。属性修改完成后，点击菜单 File、Save 即可。回到 Final Cut Pro 10，在 Title 这里就会出现一个 Basic Title Copy 的字幕模板。您可以将您经常使用的字幕效果都在 Motion 里面提前制作好并保存，以便日后的调用。在这里，我们首先要将时间线导出一个 MOV， 选择菜单 Share、Export Media。如果您的视频项目很大，会导致输出时间过长，建议您只选择音频 Audio Only， 或者保持默认的设定，点击 Next， 输入文件名 Windows on Mac， 选择桌面作为存储路径，然后点击 Save 即可。接下来，我们要为时间线加入一个字幕模板，以便 Final Cut 字幕软件可以继承字体的属性。将我们之前做好的模板 Basic Title Copy 拖到时间线的上方即可，然后将项目导出为 XML 文件，点击这个 Project Library 图标，选择您的工作项目 Test， 点击菜单 File、Export XML， 输入文件名，选择保存的路径，点击 Save 即可。好，我们的准备工作已经就绪，现在进入关键的拍字幕阶段。打开 Final Cut 字幕软件，将之前准备好的 MOV 文件拖进来。如果视频比较大的话，您需要耐心等候音频波形图的载入。然后将之前准备好的 XML 文件拖进来，再将字幕文本拖进来。现在我们就可以播放视频并拍取时间码了。每台新 Mac 都预装了 Boot Camp， 让你能够原生启动并运行 Windows， 就像 PC 一样。拍完并调整好时间码之后，点击菜单文件，导出 Final Cut Pro X XML， 输入文件名并选取保存路径即可。回到 Final Cut Pro 10，点击菜单 File、Import XML。我们拍好的字幕就已经完美的呈现在时间线上了。如果您的项目很复杂，字幕很多的话，您可能需要等待很长的时间。每台新 Mac 都预装了 Boot Camp， 让你能够原生启动并运行 Windows， 就像 PC 一样。我们发现 Basic Title Copy 的模板有个问题，白色的字融入了背景，看不清楚了。通常的解决方法是为字幕加入描边，例如我们已经做了一个带红色描边的 Basic Title Copy 1字幕模板。您只需将项目导出一个 XML 文件，
然后进入 Final Cut， 将 XML 文件拖入进来，选择菜单、文件，改变 Final Cut Pro 字体，选择这个 Basic Title Copy 1字幕模板，点击确认。接下来点击菜单，导出 Final Cut Pro X XML， 将它导出为一个 XML 文件。最后回到 Final Cut Pro， 导入刚才 Final Cut 生成的 XML 文件。您会看到所有的字幕都已经带了红色描边。我们顺便告诉大家怎样在 Motion 里面为字幕添加描边。在这里只需点选 Inspect 面板 Text Style Outline 就可以了。